今天是加州的初选日，很多选民前往旧金山市府投票站投票，其中不少华人面孔。有华裔居民表示，来美国几十年，从来不关心政治，但今年旧金山市长选战促使他第一次站出来参与投票。今年中期选举在湾区，旧金山市长特别选举备受瞩目。八位候选人政纲不同，其中华裔社工李爱晨因坚持反对大麻入侵社区，得到草根民众的支持。我嚟咗美国30几年，从来唔关心政治嘅，就因为李爱晨嘅出嚟，我觉得佢为华人讲出咗心声，特别反对大麻娱乐化。咁我觉得大麻真系好伤害咯，对特别下一代年轻人。所以能够第一个华人敢出嚟帮助社会改善咗，特别三藩市。所以我第一次参加选举，已经选咗啦。近年来，旧金山娱乐大麻合法化、庇护城市、无家可归等政策，让华人深感安居乐业的社区安全受到威胁。我咧嚟咗三藩市咁耐咧，我係第一次投票，我從未投過。我以前係唔理嘅，就係因為嗰個大麻令到我感覺我哋嘅社區要有安全感，要出嚟發聲。佢今次出嚟嘅時候咧，唔單止對三藩市，對北美，甚至乎對華人喺全世界樹起一個好好嘅榜樣。因為自己嘅權利要自己發聲，自己唔幫自己咧，好難幫得到。所以今次李愛晨係喚醒咗好多冬眠嘅投票者。嗰啲投票者從來就覺得喺三藩市投唔投票對我唔重要，但其實政治同民生絕對有關係。作為加州左派的大本營，旧金山的居民越發感覺到需要像李愛晨一樣敢於站出來指實質問題的人為自己發聲。這幾天來有很多人，我在走街的时候，他们都认识我，都告诉我他们为了我投了一个第一次的票，所以我非常感动。我希望我们在美国的华人，如果你有机会投票，一定要投票，因为投票就等于力量。由于旧金山市长选举属于优先选择投票，且今年选情焦灼，6月5号当晚选举结果很可能不会马上出炉。新唐记者古新月、李淑建，旧金山采访报道。